你说你以前有过很多男朋友，多我一个也不算多嘛。我希望你一定能来，那位就是我哥哥。请你以后不要再玩弄我弟弟。我跟你弟弟在一起不好吗？绝对不是玩弄小春的，我对他是真心的。出去，出去！我是爱上你了，我实在控制不了我自己。你到底爱不爱我？我真的不知道。你跟我哥哥到底怎么了？我怎么办？